这辆车据车主反映，不踩刹车什么事都没有，只要一踩刹车，后轱辘瞬间抱死。车主毫无防备，好几次脑袋差点撞在玻璃上，找了好几个修理铺，都让他换刹车，要么换电机，要么让他换新车子。经过我的仔细检查，发现了问题的所在，原来是固定钢板的吊耳里面的橡胶垫磨坏了，才导致整个后桥间隙过大，后桥脱离车身的控制，从而形成刹车抱死。让我把它拆开，看看里面磨损到什么程度了。打开后，我发现刹车片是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只是有点生锈而已，给它加点油润滑一下吧。吊耳晃动很大，连带着弹簧钢板一起晃动。拆下来再看。显然里面的橡胶垫已经都磨没了，只剩下一些残渣了。里面还有好多残渣，要把它清理出来。前面的也都一样，橡胶垫也磨的只剩一半了。这个吊耳螺丝也不行了，也被磨去一半了，也给它更换掉吧，要不然以后会留下安全隐患的。看到外面吗？哎，是。后面两个螺丝一定要打紧，整个车的重量都在这里。固定后桥的4颗螺丝也给它紧一下，外面的叠加螺帽不先松开是紧不了的。我又为客户省了一辆换电动车的钱，修他的车子我又该收多少钱合适呢？装好以后，阿姨试了一圈，没有出现刹车抱死的情况了。好，走吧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